十七郎，天气凉了，我给你做件衣服吧。这府里还有这么多衣服呢。你以前总说我都没有给你做过什么，所以我想亲手给你做一件。来，给你量一下。看一下啊。你最近都瘦了呢。你以前没替我量过身，怎么知道我瘦了？我以前抱过你啊，所以自然是知道你瘦了。从来都没有抱过我，都是我去抱你。这不是抱你了吗？我给你变个戏法好不好？啊？你看，把它塞到我的手里面，塞，都塞进去了。吹一口气，好，看，你再吹一口气，看，没了。你看一下自己左边的袖子，有什么东西？没有东西吗？那你摸一摸你的袖子，右边。我的。面对的缘分，却错位的身份，无尽的安然，想逃离这纷争。默契的信任，隔绝了缘与恨，只属于你我这漫天的缤纷。你傻呀！我可曾是之后，你想借着给我量身，将发簪藏到我的袖子里。你这戏法变的，这么大个物件，我能察觉不到？一圈一圈，你是唯一的誓言，心照不宣。你是很久的思念，始终不变。为你愿放弃这世界，此生无憾。十七郎，
我就不进去了。这青云观我没来过，想四处随喜参拜一番。见过萧真人。殿下请坐。今日朝中之事，想必真人都已经知晓。亲王与齐王，真没想到如此丧心病狂。幸亏陛下与殿下都能安然无恙。之前曾经答应过真人，要劝父皇立玄泽为主角。此一时，彼一时。我信任殿下，才将太孙托付给殿下。殿下是一诺千金之人，所以今日才特意入关来见我。其实殿下内心早已深知，如今的情势，殿下恐怕不得不为处决。如今朝中不安，太孙乃一介稚子，他如今没有这个能力，因此大变之举。我也明白殿下此时的心中是有万千恼恨，就如同我当日明明不愿做太子妃，却要假作欢欢喜喜地嫁入东宫。人生在世，有那么多不情愿之事，活在当下，顺势而为，落子无悔。你不是不信这些吗？世间有万般不得已，人生譬如朝露，忍不住有所贪恋，有所求。这漫天神佛，或许会垂帘一二。我知道你是求的。不能说，说出来就不灵了。原来青云观的神树长这个样子啊！秦王殿下，多感殿下相助，今日又特意亲自护送，太孙殿下才得以平安归来。韩将军客气了，是礼是期，多感韩将军重义。这位韩将军，还真的是可以写入青史的人物呢。是啊，从前我也只想做一位威风凛凛的大将军，御敌于国门外，让敌人听到我的名字就闻风丧胆。秦王殿下的名头，倒是也可以指小儿叶铁呢。其实我心里知道，
劳兰关是回不去了。我亲眼看着兄长们背叛父亲，其实他们都是死在对权力的渴求和无法控制的野心之下。之前，我总是很想回劳兰关，现在我明白了，我想回的并不是劳兰关，而是想要回到过去那种简单的、没有心机的、开心的日子。我太清楚，一旦成为储君，恐怕就要做很多身不由己的事。一个闲散之人和一国储君要担当的责任完全不同。从前我不知道，亦或是我知道，只是不愿意承认罢了。我阿娘死后的很长一段时间，我也什么都不想要，只想回到阿娘还在身边的日子。阿英，我心里其实都明白，你我所思所求，其实都是殊途同归。我们都想天下太平，百姓们不再流离失所，文官清廉，武官不惧死，所有人都能过上好日子。选择年幼，是无法担此重任。若他当储君，到勤政，还有漫长的10余年。这10余年里，父皇是没有办法担当天下的。既然无人担当，那么就由我自己来担当。赵家村，老包他们是回不去了，可这天下又何止一个赵家村？有千千万万的游子，更有千千万万因战乱分离的夫妻、父母、儿女。我深悔，没能救得了老包的。但我现在有个机会，可以救更多的人。我要救更多的人。为大裕天泰元年，岁次乙未，皇帝若曰：唯尔秦王逆，孝而克忠，业而能勇，业著于内，救于天下之危，承祀宗庙社稷，筹资列辟，亲若前修，是用命尔为皇太子，王亲哉！而其敬贤以德，宽仁于内，无怠无荒，故保我宗基，可不甚与？谢陛下。陛下，既已立太子，
还望早日为太子殿下册立太子妃，早诞皇嗣，以固国本。臣附议，应从名门世家中广选良缘，择其优，为太子殿下册立太子妃良娣、宝琳。陛下，战乱始平，天下初定，儿臣觉得，此时不应该广选良缘，惊扰民间。太子说的有理，这个时候大选良缘，甚为不妥。还是先册立太子妃吧。朕觉得故相第6女甚是出色，可以选作太子妃。陛下，臣女德薄能贤，岂能堪配太子？陛下，崔乙之女崔氏，陛下原属意以她做皇子妃，如今以她做太子妃，岂不是两全其美吗？裴卿此言差矣。崔乙狂妄，上了奏书，说要在皇子中挑选一个为婿。朕从未答应，朝臣们也颇多反对。再说，在这个时候以崔氏为太子妃，很不妥当。陛下圣明，崔乙自领崔家军10万众，气焰嚣张，此时万万不可再立崔氏女为太子妃，否则必成昼夜之患。臣附议，崔氏女万万不可册为太子妃。臣附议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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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臣附议。陛下，儿臣觉得如今谈婚姻之事尚早。如今北有接受未灭，西有秦军未定，南有百越未平，敌未灭，何以为家呢？娶妻生子，人伦大事，怎能说敌未灭，何以为家呢？陛下圣明，太子殿下以早册立太子妃，为圣朝万年之计，延绵宗嗣。陛下圣明，太子殿下以早册立太子妃，为圣朝万年之计，延绵宗嗣。石七郎，尝一尝。你这匆匆到这儿来，不光是为了讨碗茶喝吧？石七郎，陛下和群臣的意思，想必你也明白了。崔乙现在已经是平凉卫阳大将军，虽然他交卸了朔州道行军大总管的职务，但崔家军10万余众，只听令于崔乙一个人的。父女相传，太子妃焉能手握重兵啊？更何况，如果这个崔乙真的成了外戚，必定难以控御，恐生外戚之祸。是裴大将军让你跟我说的？不是，父亲的意思是不想让殿下为难呐。但是我觉得必须要告知殿下，咱们方才有回旋的余地。我会想办法的。其实今日你已经看到了，朝中群臣10有8九都是作死扮相。连你也觉得我不应该娶阿影？石七郎，其实我是知道你的，你对崔小姐一往情深。但是石七郎，如果你真要娶崔小姐为太子妃的话，朝中群臣是不可能容忍崔家军的。现在不比从前了，现在已经天下太平，裁撤各路兵马那是势在必行的事情。就连镇西军的部分冗员也已经在陆续裁撤了。
其实你心里比谁都明白，崔家军不受朝中管辖，而且人数众多。如果现在裁撤，他们还可以解甲归田；倘若将来尾大不掉，后面不得不兵戎相见的话，那才是惨痛至极、无可救药的境况。必定会有两全其美之法。石七郎，我是这样想的。其实崔小姐呢，通情达理，只要你动之以情，晓之以理的去劝她，我觉得不行，不能这么对待她。哎，饭走啊。小姐，这个点心还真是好吃哎，怎么吃都吃不腻。有一种很清淡的玫瑰香，还有荔枝的味道，确实不甜不腻。小姐，我跟耳朵都已经商量好了，之后呢，我们也要开一家这样的店，专门卖这种好吃的点心。是个好主意，等你的店开起来，我一定要第一个光顾。那你可得多买点哦。那还用说嘛，肯定买非常多。一会儿再帮我买一些玫瑰、荔枝、樱花酪，我要送人。小姐，你是不是要送给殿下？才不给他，不送给殿下，那要送给谁啊？保密。老有那么多小秘。走。累吗？不累。再来。很好，再来。用力！来！多亏崔小姐，还想着我这方外之人，带着这么精美的点心来看我。也是想到太孙还是小孩子嘛，肯定爱吃此物。所以就特意送来了。殿下已经被册立为太子，权责也不再是太孙。崔小姐，今后莫要再做此称呼。是。说实话，这10余年来，未尝有今日之殊心。虽然这是方外之地，不染繁华，但就像是久归之人，私心甚喜呀。是，我看真人刚才看着玄泽的时候，满脸笑意，只觉得万事皆足。崔小姐，马上就该成为太子妃了吧？未为可知。太子与崔小姐两情相悦，崔小姐必会成为太子妃。只是，实不相瞒，我内心甚觉可惜。世人只知太子为储君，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；世人亦只知太子妃为储后，内命腹中，自皇后之下，最为贵重。可是哪有人知道，作为太子妃，有万般难处啊！真人刚才说，这10余年来，未尝有今日之殊心。是啊，孙敬之乱时，我含垢忍辱，卧薪尝胆。可是我作为太子妃之时，又何尝有一日是随心所欲的呢？如果真做了太子妃，你就会失去自我，你的喜怒哀乐、所思所想都不重要了。你的命运和储君的作为、王朝的兴衰，紧紧地附在一起，再也不能挣脱开了。
太子妃的身份是荣耀，也是禁锢。真人当初心悦过贤太子吗？我若心悦过，难道这万般难处就不是难处了吗？许多事都是太子妃的职责所在啊。真人大义，确实无愧于贤太子。其实我所求，不过是无愧于心罢了。人生在世，最难的就是无愧于心了。我与崔小姐只是寥寥数面之缘，今日是我话多了。真人外道了。大约从古至今，没有一位太子妃与另外一位太子妃做心腹之谊，这是一段缘分。殿下，顾小姐免礼，约我到此，不知所谓何事？是婉娘唐突了，贸然相约，实为婉娘惶恐万分。婉娘知道殿下与崔小姐早已有白首之约，万万没料到，陛下竟然指名提及婉娘。婉娘也不知道陛下为何忽有此意。若殿下允许，婉娘可请家父带上奏书，就说婉娘身子不好，不适婚配。婉娘自愿出家为道。顾小姐多虑了，怎能因为陛下的一句戏言，便耽误了你的终身呢？可人都说，君无戏言。婉娘实在不愿殿下因婉娘的缘故，耽误了与崔小姐的姻缘，或与崔小姐生了嫌隙。婉娘真的自愿出家为道。真的没什么事，你放心。阿英与我，绝对不会因为他人而生了嫌隙。是。多谢崔小姐来看我们娘娘，娘娘她好久都没有这么开心了。从前在宫中，自不必多说了。自从接回了玄泽，娘娘的脸上才有了笑意。崔小姐来看望她，她的眼中也有了神采，真是难为崔小姐，每句话都能说在娘娘的心坎上。本来也是不好意思来打扰真人的清修，但是一想到其实玄泽还是个孩子，真人这么多年心力交瘁，实在不易，所以就想常来看看，不要嫌我聒噪才好了。哪里，锦娘自是整日盼望着您能来。娘娘她虽然嘴上不说，但是心里也是盼着您来的。阿英，殿下来接崔小姐了，那就恕锦娘多揽不远送了。真人那儿之后要是缺什么，随时到府上来找我或者桃子都行。好。玄泽还好吗？挺好的。你怎么不去看看他？小孩子心思敏感，他又一直颠沛流离，才刚到这里，我怕我去看他，反倒令他困扰。不会的，韩将军把他教得很好，萧妃娘娘也把他照顾得很好呢。是不是有些拘着他了？你这个人，又怕拘着他，又怕他困扰，自己又不去看他，到底怎么样才好？小姐，那是不是殿下和崔小姐啊？等等，我怎么感觉咱们刚刚说的这番话是不是有些不对？严父慈母，
我怎么感觉我变成慈母，你却是个严父呢？我呢，处处在为孩子开脱，你呢，干脆利索。谁跟你严父慈母？我看你倒是讨打的狠。嘿，好，上车。小妃娘娘和玄泽总算是安定下来。玄泽又长高了不少，练起武来也是有模有样。如今战乱初定，这天下就像孩子一样，需要慢慢养成，休养生息。我打算等到明年春上的时候，劝父皇减免赋税，那些无主的荒田，着人一一丈量，据登记，分发给贫苦之人。如此一来，百姓的负担必然会减轻不少。之前战乱四起，不少人原本都是善良的百姓，为了活命被迫落草为寇，还有不少流民在各处府州徘徊。时日一久，早晚会生祸患。是，我心中也在思量此事。像黄大哥他们，明明也是良善之人，却因为战乱和横征暴敛，被迫陷入入里。送你样东西。这好可爱啊！这个是我吗？我的腿哪有这么短？这个是你，脸好圆。但我又不会画。这个针哪有这么大？那太细了，不显眼嘛，只能往大了画了。你给我画的那幅皇孙劳作图啊，我现在都裱得好好的呢。什么时候再画一幅你自己送给我？你就不能自己画吗？我画成这样，你又不满意。看着看着习惯了，挺好看。你是最初的期待，心亮起来。你是最终的答案，无悔无言。想说的话汇成画卷，你看这个，一卷一卷。你是眼睛这么大，脸这么圆。你是恒久的思念，始终不变。为你愿放弃。我把我们所有经历的事情都一一画了下来，这后面也留白了，就等咱们将来两个人一起画，好不好？这一生还很长呢，我们会遇到很多很多有趣的事情。画完一册，再画下一册，下一册画完再画下下册。等咱们将来老了呢，一页一页的翻看，多有意思。一卷一卷。你是唯一的誓言，心照不宣。你是永恒的心愿，不弃不变。历经千帆也不离散，天地为鉴。阿爹，
阿爹，裴大将军来访，都说什么了？他说，陛下与朝中诸臣都反对你做太子妃，我反唇相讥，他却喟然长叹，说殿下与你两情相悦。像他那样的老头子，难道想傍他鸳鸯？他劝我，为今之计，若裁撤全部崔家军，10万将士齐齐解甲归田，你才可能有机会嫁与李逆做太子妃。不过阿爹，现在天下平定，朝廷肯定是想裁撤兵马，镇西军自不必说了，咱们崔家军肯定是首当其冲的。若不是接受偷袭白水关，估计朝中会更快裁撤咱们全部崔家军。阿爹，现在县府已闭，不然您还是快点回瀛州吧。您这样久担京都，于崔家军于朝廷都一生变故。若是朝廷真的有意要撤裁咱们崔家军，我真的担心有人会对阿爹不利。那你呢？你不跟阿爹一块回去？我要是跟阿爹一起走，必定会有一番猜忌的。我就留在荆州吧，也没什么大碍。哼，说来说去，你就是为李逆那小子。阿爹，您不是总骂他傻吗？他既然那么傻，那女儿就留下来，帮他一把。女生外向，什么时候见你这般维护爹爹了？都成天惦记着要帮一个外人。依我看呢，我真想狠狠地揍他一顿才解气。好了，阿爹，别生气了，来喝杯茶。人家现在都是当太子的人了，您这样还要抽他一顿，那你也别想脱身走了。你怎么穿成这样躺在这儿？过来。海莹，崔伯父走的时候给你留了多少人手？我怎么感觉这府里完全不设防？我穿成这样，行动这么不便，我刚进来的时候就差拆窗破墙了，就这都没有人发现拦住我。京里虽然太平了，但也要防范一些。所以殿下这是一下朝，衣裳都没来得及换，就直奔我这儿来了。你都不知道，今日崔伯父辞京而去，这朝中又一片哗然，一个个逼着我娶太子妃，一个个又逼着不让我娶你，吵来吵去，我便反驳了2句。好了，这些大臣哭的哭，喊的喊，我父皇又趁机骂了我一顿，烦都烦死了。谁是你崔伯父？你不是吧？这崔伯父一走，你就不认了？阿莹，我们私奔吧。普天之下，莫非王土。殿下这是想要跟我私奔到哪儿去呢？要不你先回瀛州，我去跟那些大臣说，我谁也不娶，谁爱娶太子妃谁娶。然后我就找个由头，直奔瀛州，咱们拜堂成亲，生他个7、8个娃娃。都不用7、8个，等生到第3个，说不定大臣们就绷不住了，就会让你做太子妃。殿下知不知道要生7、8个娃娃需要花多长时间？我知道，总得个10年8年吧。到时候黄花菜都凉了，那怎么办呢？这朝中政务又不能不管。若我一走，我的那位父皇又不知道异想天开，又能干出什么事。到时候我还得收拾残局。不然这样吧，我还是回瀛州去。反正呢，我只想做你的妻子，又不想做太子妃。到时候你常来看我就是了。这种话你都说得出口？我现在是太子，你却不做太子妃，那谁做？说这种话，看我不罚你！殿
下，小裴将军来了，说有要事商议。等。免礼。带人犯。结硕申吏部家里见过皇帝陛下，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好了，你说你要出手，到底出手何人？家里要出手崔乙，崔乙本与我们乌洛首领谈妥了，只要我们退出白水关，就会私下给我们盐和铁器。但他背弃承诺，不仅追杀我们和方工部，还硬说我们2个部落的老弱妇孺是精兵强将，割下他们的首级充当战绩。陛下，此人乃崔乙俘获的申吏部首领，战败嫌恨，叛污大将，所以才作此言呐！胡说！我们结硕人是最直爽的，打不赢就是打不赢，输了就服气。崔乙明明答应只是假打一场，他却杀了我全部族老弱妇孺，我怎能服气？那崔乙在时，你为何不当庭揭发？那时未见过天子，不知陛下如此宽厚仁慈，不仅赦免了我的性命，还赐我衣裳，令我在京都居住。这时我心中才明白，崔乙所做之事，并非是皇帝陛下所吩咐的，而是他自作主张。朕就说，以德感之，必定会报之以德。你们看看，这个家里，就是被朕感化了。陛下，崔乙乃我朝大将，崔家世代镇守营州，而且与他们连年交战，崔乙没有理由与他们勾结呀。陛下，所谓养寇自重，武将从来都是以战功胁迫朝廷。他崔乙怎么就不会与结硕勾结呢？这家里说得清楚明白，崔乙杀了其老弱冒充军功，就这一条，就是欺君罔上。此言荒谬！崔家子侄死于结硕之手百余，而且崔乙的结发妻子为了守城力战而死，被我朝敕封为武烈夫人。他与结硕有血海深仇，你说崔乙如何会与他们勾结呀？陛下，事出反常必有妖。白水关大捷来得太巧了，怎么就那么巧？崔乙的养子刚劝降，白水关就丢了，而崔乙的大军偏巧就在那左近，如同等着立这场大功一样。臣以为当彻查此事。臣更不明白，为何裴大将军不知崔家军军务，却百般替崔乙辩解？难道也有此等冒功欺君之事？你含血喷人！哼，若不是心虚，怎么裴大将军就一口咬定崔乙与结硕并无勾结？这等十恶不赦的大罪，难道裴大将军能用身家性命替崔乙担保不成？这等大罪，难道有裴大将军担保，就不应该彻查清楚吗？你胡说！够了！文武相结，非朝廷幸事。你既然口口声声说崔乙与你们勾连，那又是如何与你们勾连的？派遣谁去乌洛密谋？既有密谋，你又从何得知？你既得知，那崔乙为何没杀了你？崔乙遣其义子柳承风为使，与我们乌洛首领密谈。我是乌洛首领的亲侄子，所以他曾经私下告诉过我密谈之事。崔乙不杀我灭口，是因为他不知道我知道他与乌洛首领有勾结。你是我朝的俘虏，陛下开恩，赦免了你的性命，但你叛我朝大将，就这一点，就够被处以极刑。还有，你不要以为你死了，就可以一了百了。我会亲自带兵，踏平你们乌洛的王政。
我说的都是实话。就凭你的一面之词，就想污蔑崔乙大将军？崔乙的儿子柳成风也出手了，不妨把他叫进来问一问，他知道的比我更清楚。好了，带柳成风上来。是。柳成风带到。有罪之人柳成风，拜见陛下。陛下万岁万岁万万岁！你既已出手，那就好好说说，崔乙和接硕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是。崔乙与我说，想保全崔家军的实力，不愿与接硕交战，又担忧朝中迟早会撤裁崔家军，想要做两全准备，因此派我与乌洛密谈，由我佯作劝降，卖了白水关，这样我便可以留在接硕，给崔家军留一条后路。但其实崔乙早就与乌洛谈妥，由他领兵至白水关，乌洛佯作战败，如此崔乙便立下大功，这样朝中也必不会撤裁崔家军，崔乙亦可进退自如。一旦朝中有裁撤之意，便令接硕滋扰边境，而崔乙也答应会暗中供给接硕紧缺的盐、铁器等，养寇自重。那你为何今日出手啊？崔乙以我为棋子，卖了白水关，又令我背负骂名。我深感难以面对九泉之下亲生父母列祖列宗，但更因崔乙寡廉鲜耻，却高居庙堂，世人都以为他是有功之臣。罪民自知，万死莫属。但罪民身为天朝子民，不能通敌卖国，这是最后良知。因此，大义灭亲，出手检举。柳成风啊，柳成风，崔乙对你有养育之恩，你怎么能够为了一己私利，如此污蔑他？太子殿下如此维护崔乙，难道不正是因为一己之私吗？陛下，崔乙曾在两王之乱中救过陛下的性命。如果他要通敌卖国，又为何如此？若不是因为他与接硕勾结，又怎么会那般及时赶到相救于陛下？陛下，这与大捷一样，都是他勾结接硕、贪冒功劳的铁证。对，说的有道理，哪就那么巧，次次都让他赶上。陛下，为今之计，只有命崔大将军即刻还朝，查问清楚，便知分晓。这崔乙匆匆离京，焉知其中是不是有诈？陛下，只能遣重兵，先将崔乙索拿回京，更要防着崔家军作乱。臣附议。臣附议。小姐，咱们要不要跟你走？我们只要一走，
就会落人口实。可是不走的话，大将军只会更加担忧你的。这是一张精心织就的大网，敌人从四面八方而来。现在我们在明，敌人在暗，还不知道会有什么机关陷阱在等着咱们呢。那现在怎么办啊？我在想，只要父亲能够顺利回到瀛州崔家军大营，朝廷一时半会儿也不敢将父亲怎么样。到时候再慢慢想法子吧。眼下殿下还没有出宫，要不等殿下回来之后，你们再商议商议。不，当此贤义之时，他又是储君，事情又牵扯到两王之乱，本就瓜田李下，最是微妙，不要把他卷进来，还是避嫌为好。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怎么还想这么多呢？他处处为我着想，我也应当为他着想一些才是。十七郎，我出了宫就一直在等你，等到半夜也没见你去。你这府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刚一路进来如履平地，万一有刺客怎么办？因为十七郎是最好的斥候，所以才会如履平地呀。这要是换做旁人，早就变成刺猬了。真的假的？我不信。来人！下去吧。现在信了吗？信了，信了，这回我放心了。殿下大半夜跑过来，就是为了检查我的防护吗？我担心你和崔大将军。这等阴损的招数，也只有阴险之辈才想得出来。他们未达到目的之前，是不会行刺我跟阿爹的。阿爷，放心吧，我不会有事的。那是哪里啊？突然走水。是大理寺。走了。陛下驾到！惊扰了陛下，臣等罪该万死。连大理寺都有人敢闯进去，我这个做皇上的，睡不安枕也是应该的。好了，说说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有一伙贼人武艺高强，黑衣蒙面闯入狱中，狱卒被杀14人。接说审理部首领家里被刺死，柳成风重伤，幸得禁军及时赶到，与那伙劫狱的贼人力战，贼人被歼3人，原俘获4人，皆立刻服毒身亡，走投数人。所用武器、衣着物品，臣等悉心查验，皆无任何线索。哼，在朕的眼皮子底下杀人，干得利索。贼人放火，大概是想将所有人和证据付之一炬吧。幸而禁军及时赶到，将重伤的柳成风救了出来。不过他受伤太重，还不能问话。都已经这么明显了，这伙贼人就是崔乙派来的，目的就是杀人灭口。裴宪，臣在。你亲自带一队人马去追，要是追不着，就不必回来见朕了。陛下，裴大将军年事已高，这般彻夜奔波，让裴元去吧。也行，即刻去裴府传旨，让裴元带一支精兵，务必要把崔乙追回来，不然朕就问他的罪。是。陛下，若此事真是崔乙所为，只怕他留在京中的那个女儿也是主事之人，不如立即将其传来问话。他不是。你怎么知道他不是？今晚我就在大房中，他自然不是。
不知羞耻！陛下，男未婚，女未嫁，少年人一时情热，迟迟忘归也是有的。孤男寡女，三更半夜同处一室，还好意思说出来？这个崔氏女，她就是一个狐狸精，带坏了朕的太子。是我闯进他府中，我翻窗进去的。今天我就把这话说明白了，我就要娶崔琳为妻，谁劝都没有用。她是我唯一认定的太子妃。我这是做了什么孽呀？生下你这么一个冤种，是上辈子结的仇，这辈子来要我的命的。陛下，陛下，陛下，陛下慎言呐！如此会寒了太子殿下的心呐！朕算是明白了，他只要气死朕，他自己就可以当皇帝。我这样还有什么意思？我还不如死了算了。太子殿下，就认个错吧。陛下毕竟已经有了春秋。我说殿下为人臣，就算是为人子，也不当如此啊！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，太子殿下。太子殿下，要不你就去把崔大将军追回来。追回来之后，查清原委，一切不都了结了吗？对，不用裴元，你亲自去，只要把崔乙追回来，朕就还认你这个儿子。要不然，朕就一头撞死在这个柱子上。陛下，陛下！哎，太子殿下，你就听老臣一句劝吧，去把崔大将军给追回来。陛下圣明，他是不会冤枉一个忠臣的。你要是追不回崔乙，朕一定杀了崔氏女。你要有本事，就杀了老子，自己当皇帝。还不快去！小姐，外面不知道为何，小裴将军带着人把咱们府严严实实的围住了。小裴将军带着人，他没说要进来见我吗？没有，他只让我进来告诉你，说他带着禁军来了，让我们府内的人暂时都不要出入。天都快亮了，也不知道阿爹现在过了越州没有。咱们要不要派人先去问问殿下？不，李密现在怕是已经不在西长京了。大将军，过了前面那个隘口，就到市州地界了。青碧河东侧就有我崔家军重骑，现已得令前来接应了。只待两下里会合之后，咱们回瀛州，自当是安然顺遂。走吧，早点跟大舅会合，早是安心。是。小裴将军送来的。还有今日的瓜果蔬菜，他居然还问我，咱们还缺什么？
他不过是尽他的职责罢了，何必跟他生气呢？可是我们大家都那么相熟了，他倒好，招呼都不打一声，带着禁军就把咱们府前府后围得水泄不通的。又何必怨他呢？八成是李逆叫他这么做的吧？啊，那就更可恨了。他自己去追大将军了，还派裴元在这儿看着咱们，这都多少天了呀？连只苍蝇都飞不进来。桃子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咱们在京中的人手少，李逆让裴元围了此处，总比其他人围了这儿会更方便，更安全。前方有大雾，徐徐而行。哎，小姐，那你说大将军会跟殿下回来吗？我不知道呀。晕。是你，大将军，随我回去。有人攀污您通敌卖国，勾结接受，望大将军随我回去，以解众人之疑。所以太子殿下，这是来劫杀我的？不是，我的马比您的马快，况且我持有皇令出城，可调动天下所有州县府的兵力。若我有意劫杀大将军，我早在宣州、齐州、淄州等处设伏。我既然在这儿等着，已经诚意尽显。你选的3个设伏的地点倒是不错，何不如你所言设伏，你我痛快一试。大将军若是这般回去了，朝廷从此必将崔家军视为朝中心腹大患，只怕届时会命我领兵。我实在不愿意与崔大将军兵戎相见。若你我一战，受苦的只会是百姓。大将军随我回京，我必定会倾尽全力，替大将军洗脱不白之冤。